大家好，我是骨架。这期我们来聊聊为什么主播线上唱歌跟线下唱歌会有那么大的区别。那么这期视频也是接着上一期的视频来讲的。如果你没有看过上期视频的话呢，建议你先去看一下上期视频再来。那么我帮过很多歌手或者是主播调过他们的效果，那么他们有的是好声音的学员，有的歌手的歌曲，甚至后来都上了抖音，然后天天给我们洗脑。那么还有很多从2次元火到3次元的大大，那么他们呢都是有身份的人，对不对？那平常工作呢也都挺累的。那么上网唱个歌，偶尔也会有失准的时候，但是偶像包袱在这里，他不能丢下，对不对？那怎么办才行呢？那么所以我给他们提出了一个方案，就是给他们的人声加一个自动音准修正器，那么有错纠个错，没有错的话也能加个分。那到底是什么样的效果器能做到自动音准修正呢？那就是 Auto Tune 跟 Waves Tune Real Time。那么早期只有 Auto Tune 能实现这个功能，那么去年呢 Waves 公司可能也是受到了Auto Tune 的这个启发，然后推出了他们旗下最新的一个插件，叫做 Waves Tune Real Time， 不是最新，但是这个新推出的这个效果器效果是非常好的。那他们是怎么实现这个自动音准修正的呢？其实呢，这些软件呢是依照这个12平均律系统，然后用大调或者小调，再结合歌曲的这个基础调去规避掉他们的调外音，然后使你的这个音调呢一直是保持在这个调内。那说人话的话呢，其实原理是很简单的。那每首歌呢就是有特定的基调，你只要把这个基调给找出来填进去之后，那么效果器呢就会知道哪些调是跑调的，然后只要你唱出这个跑调的音，效果器呢就会把这个声音调到它相邻最近的一个正确的这个音调上面，所以呢你唱歌的时候呢，每一字每一句呢都能落在这个标准的这个音调上面，然后变得唱歌非常非常准。那么顺便要说说怎么样才能知道一首歌的音调吧。那么其实是很简单的。那么现在有专门的这个软件分析器，只要你去下载下来，然后把歌曲丢进去，就能在不用懂乐理的情况下来知道这首歌是什么基调。你可以知道这首歌丢进去分析，你可以知道这首歌是 C 大调，又或者是 A 小调，又或者是其他各种调。然后呢，由于这个大小调的关系呢，同样一首歌呢，在大调或者在小调里面呢，都能找到一个适用的这个基调。那么我觉得光靠说可能大家都很难理解清楚，所以我要举个例子来给大家来看一下。好，那么我们来看视频。我先把自己的声音调到一个跑调的状态，然后我们来听听看这个声音有多跑吧。我们之间的距离好像忽远又忽近，你明明不在我身边，我却觉得很近。有一种感觉我想说明，我心里的秘密是你给的甜蜜。我们之间的距离好像一点点靠近，是不是你对我也有一种特殊感情？我觉得这个离音痴也不远了。那么现在我们就给它加载一个 Waves Tune Real Time， 然后填入一个正确的基调，然后进行一个实时的播放，现场直接开始播放，然后听听看它能不能帮我把这个声音给它找回来，给我这个音痴找回一点自信呢？我们之间的距离好像忽远又忽近，你明明不在我身边，我却觉得很近。有一种感觉我想说明，我心里的秘密是你给的甜蜜。我们之间的距离好像一点点靠近，是不是你对我也有一种特殊感情？对，就是这么牛。那么有关软件的这个教学呢，我在以后呢会免费的放出，也欢迎你订阅我的频道，以后能收看到这些视频。
今天说的这2款修音软件呢，虽然它们同样是电音土大流人士的最爱，那么普及率呢也很高，但是利用它们来进行一个实时修音呢，起初呢这些用户并不多的。原因呢是因为主播们呢就算他使用了这些效果器，观众可能都很难察觉到，那么也可能是以为这个主播你本身唱的就很好听啊，那么也就没有人去研究这个效果器了。但是听电音呢，那么一听就是这个就肯定是电音啊，那不用多说，老板这种效果器我来2套，所以它普及率很高。那么不过随着这个直播市场的这个竞争呢越来越激烈，近年来呢这些调试商家呢也被带着有提升吧，然后纷纷表示自己拥有了这个一门绝活，然后能化腐朽为神奇，然后抚平一切这个不好听的声音。那么这里呢我要提醒这个看我视频的这些朋友们，那么万事都会有利弊，那么前面我们说了这个优势，那么我们来说说这些东西都有什么样的弊端。然后首先呢是它对唱歌有一定的要求，那么想要用这些软件呢，你必须要会唱歌，然后基本的音调你得唱得准。如果你在唱歌的时候你有跑调超过了半个音，那么效果器很可能就会把这个音拉得更远，然后也会让你这个跑调变得更加的严重。然后其次第2点呢，就是用这类效果器的时候呢，由于你一直是戴着这个监听耳机的，然后你会听不到自己的声音，你会听到这个软件给你修好的一个正确音，你一直会麻痹自己，大脑一直以为自己唱的是对的，然后时间长了之后呢，你的这个嗓子的这个肌肉记忆呢会有混乱有出错，然后以后大脑给你发出一个讯号的时候，你的嗓子可能就没有办法执行了，然后唱歌的时候一直是跑半音。使用这些软件之前呢，本身可能还会唱2句的，就唱的还蛮好听的，然后用了一段时间之后，你会发现自己我离开了这些效果器好像更加不会唱歌了，那你觉得是不是很可怕？然后第3点，那么用这些效果器呢，它只能是给你这个音准来进行一个修正。那如果你唱歌的时候是节奏出错，又或者说你唱歌的时候没有控制好自己的嗓子，唱出来的声音并不好听，那么这个效果器呢是帮不了你让这些东西变得好的。那么所以呢就不要太盲目相信这些效果器，然后毕竟呢一副好的嗓子才是我们把歌唱好的这个关键。那么有时间去研究这些效果器怎么牛逼的话呢，还不如我是不是又说牛逼了？有时间去研究这个效果器怎么厉害的话呢，还不如好好的去练唱歌，你说对不对？好的，这一期就是说为什么主播线上唱歌跟线下唱歌会有那么大的区别。那么感谢你的收看，那么同时也请你关注我的哔哩哔哩、YouTube 还有我的新浪微博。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记得一定要帮我点赞点分享。好的，谢谢你，再见，拜拜。